小朋友，大家午安！我是今天要为你们说故事的姐姐。今天我们总共要讲两个故事。首先，第一个故事叫做《谁的身上有点颠》。谁的身上有点颠？小朋友，你们猜得到谁的身上有点颠吗？或是你们有没有认识谁，他的身上也有点颠呢？那接下来让我们一起来看看。哇，你们有看到吗？长颈鹿的身上有点颠，蛇它的身上也有点颠，还有呢，瓢虫身上有点颠。那今天这本书故事的主角是一个叫做乔伊的小朋友。乔伊得了水痘，不能出门，但他非常想念他的朋友。为什么长水痘就不能出门了呢？小朋友，你们有长水痘的经验吗？是不是觉得全身一点一点红红的，感觉不是很舒服呢？乔伊说，生病真的好无聊哦。妈妈说，你可以跟朋友玩呀，但你只能找身上也有点点的朋友哦，不然他们会被你传染。啊，小朋友你们知道吗？水痘是会传染的哦。乔伊想，我要去哪里找身上有点点的朋友呢？乔伊努力地想，想了又想，啊，他想到了一个好点子。大家猜猜看，乔伊想到了什么？乔伊跑去找谁？你们猜得到吗？乔伊说 ：“Hello， 美洲豹，你是点点美洲豹，你愿意陪我玩吗？”乔伊问。美洲豹看了乔伊一眼，说：“不好意思，我还要去别的地方。”他马上跑走了。接下来，乔伊去找谁呢？乔伊去找蛇。乔伊说。Hello， 蛇，你愿意陪我玩吗？蛇说，真的非常抱歉，但是我已经迟到了，我必须马上爬走。所以蛇也不见了。然后乔伊他跑去找印度豹，印度豹也赶着离开。长颈鹿待一下子也离开了。不管是大麦丁、孔雀、壁虎、青蛙，他们都没空，甚至连瓢虫都说，不好意思，我还有事要忙。于是瓢虫就飞走了。乔伊好伤心，乔伊大哭，他说，都没有人要陪我玩，他哭得好难过。小朋友，没有人陪你们玩的时候，你们也会觉得很伤心吗？结果，乔伊就决定回家了。乔伊回家不久之后，有人来敲门，叩叩叩。你们猜得到谁来找乔伊吗？是美洲豹吗？还是瓢虫？是莉莉。莉莉跟乔伊说，我也得水痘了，他们两个好开心哦，因为他们两个都是身上有点点的人。乔伊和莉莉一起玩得很开心。几天之后，他们一起玩游戏，他们一起画画，他们一起出去玩，结果他们的点点也开始不见了。当乔伊的点点消失了之后，哇，过去的那些动物们，他们也好想跟他一起玩。有谁？我们一起来看。有长颈鹿，有美洲豹，有大麦丁，还有瓢虫。但是，当他们靠近乔伊，一步一步的靠近乔伊，而且仔细观察乔伊的脸，
他们的眼睛瞪得好大，然后他们大叫：哎呦，怎么会这样？你们知道发生什么事了吗？乔伊问：现在的我又怎么了吗？原来乔伊他流了好大一坨鼻涕，因为乔伊他感冒了。好，那今天呢，跟大家分享的这本书呢，谁的身上有点点？这本书呢，其实是想要告诉大家，不管我们身边的朋友，他们是和我们一样，身上有点点的人，还是身上没有点点的人，我们都可以透过互相了解彼此，之后我们可以一起玩耍，一起成为很棒的朋友。那今天呢，这是第一本书，接下来姐姐要跟你们分享的是第二本书。嗨，小朋友，接下来我们要一起来读第二本书，这本书的名字叫做《爸爸牵手吗？爸爸牵手吗？》好，这本故事书的主角呢，是一个叫做安娜的小女孩。来，请大家帮我看一下哦，因为等一下姐姐会出一个小题目，如果小朋友你们答对了，你们就可以在留言区许愿你们接下来想要听姐姐念的故事书哦。请帮我看一下，这个是安娜的爸爸，爸爸呢是一个穿黄色大衣的爸爸，而且他是一个戴黄色帽子的爸爸，而且他是一个手上拿着手机不停的滑的爸爸。再来呢，安娜她是一个金色头发的小女孩，而且她身上是穿彩虹颜色的衣服哦。好，故事即将开始。安娜说：我好想去看猴子哦。爸爸说：不可以哦，你得跟我回家，等一下要吃饭了，牵手吗？爸爸就把他没有滑手机的另外一只手给安娜牵了起来。安娜把手伸向爸爸，安娜说：可是我还是想看猴子耶，可以吗？安娜看到一个正要去动物园的爸爸，于是他牵起另一个爸爸的手，但是这个爸爸他没有要去看猴子。你们猜这个爸爸带安娜看什么动物？噔噔，他带安娜去看鳄鱼。于是安娜牵住另外一个要去看猴子的爸爸。哇，他终于看到他想看的猴子了。你们有去过动物园的经验吗？你们可不可以留言告诉姐姐，你们每一次去动物园最想看到什么动物？我们下一次也许就可以讲那一个小动物的故事哦。好，安娜看完猴子了，安娜说：现在我想要去看看其他动物。于是安娜牵住一个想要四处去看看的爸爸，他们手牵手一起看了所有的动物。你们猜他们看了哪些动物？我们一起看哦。他们一起去看了屁股红红的猴子，他们还一起去看了骆驼，他们还一起去看了斑马，而且他们还一起去看了袋鼠。他们逛了整个动物园，安娜心想：哇，太棒了，幸好我今天有来，今天的动物园比平常的更好玩。可是现在我想要回家了。他接下来呢，把他的手放到背后，
结果想要四处看看的爸爸大喊，这不是我的小孩耶。他带安娜回去找看过猴子的爸爸。咦，看过猴子的爸爸大喊，安娜也不是我的小孩。他带安娜回去找带他去动物园的爸爸。哎呀呀，带他去动物园的爸爸大喊，安娜怎么在这里？这也不是我的小孩啊。他带安娜回去找他的爸爸。哦，你们看，安娜最后有没有找到他的爸爸？爸爸是不是穿黄色大衣的爸爸？而且是手上拿着手机一直在滑的爸爸。安娜的爸爸说，我们到家咯。好，而且爸爸说，我们正好赶上吃饭时间。小朋友，安娜有赶上吃饭时间吗？这个是黄色衣服的安娜爸爸，可是坐在餐桌上的小朋友是安娜吗？小朋友，请留言帮我猜猜看，请告诉姐姐，安娜最后有赶上晚餐时间吗？或是安娜是不是又牵住了哪一个爸爸的手，展开她的冒险呢？今天姐姐讲的这本书叫做《爸爸牵手吗》。如果刚刚姐姐给的小提示你有找到回答的问题，也可以在底下请爸爸妈妈帮你留言。答对的小朋友欢迎许愿你接下来想要听姐姐念给你们的故事书哦。那今天我们的说故事时间就到这边，感谢各位小朋友的聆听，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